拔掉电源，装上空调接水带，盖上毛巾防止清洗时弄脏天花板，装上接水带水管，防止清洗时污水弄脏墙壁。打开面板，取下空调滤网，导风板。根据个人情况，将清洗剂倒入泡沫壶中，将泡沫壶装上清洗枪。清洗前先低位抽水，以免空转时间长烧掉电机。给翅片和风轮喷上空调清洗剂。用翅片刷、风轮刷刷洗翅片和风轮。根据个人情况，换上白色或者绿色扇屏喷头。白色角度较大，适合空调安装位置较高人群；绿色角度较小，适合空调安装位置适中人群。使用清水冲洗翅片和风轮，冲洗时注意不要冲洗下涂红色区域。用毛巾擦掉多余水渍，装上滤网和导风板。清洗完毕，尽情享受健康风。